大家想不想知道金黄番茄砸煎鸡的能力怎么样？今天咱们就来测试一下。哎呀妈呀，这砸煎鸡有多厉害我都没看出来，这打僵尸简直就是神器，我只要上下一滑了啊，你看看一串儿啊。今天啊，咱们是用99999999级的金黄番茄，就用一株看看到底能不能守护花园。这一关僵尸的有多疯狂，小伙伴们都知道啊。你看看录音机又来了，我最讨厌他这个催眠植物了，真的拿他没招没招的啊。现在要把它给解决掉。Oh no！ 完了，到底给我催眠上了，这没办法呀，我只能放个大招了。你这样说，豆姐，你不是逗我玩的吧？你不是说这金黄番茄放大招就是自爆吗？不再生的吗？怎么回事？他现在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忘告诉你了，今天这个金黄番茄可是大招不停啊！这不能怪我呀！你要不给我催眠了，我能给他放大招吗？要不然我也没想给他放大招，只想一直撸你们来着。哎，小伙伴们有没有发现？现在可以看到啊，这个金黄番茄的大招范围是前方五格，看到没？后面那三排阶级干脆砸不要啊！这可咋整？难道这是谁？我的妈呀，这个阶级大哥真的是太厉害了，太好了，谢谢合作啊，我还愁呢，我这后边这三排阶级怎么办呢？结果呢，横空出世把阶级给我往前推了呀。感谢，你说这阶级要砸不掉的话，他不一直往外吃那个僵尸吗？那咱这是一个没有结局的游戏呀、啊、还好阶级大哥及时赶到啊。哎，中间那个阶级大哥你咋不往前走了呢？怎么回事？没有接近你不往前走了，怎么这么任性呢？不可以这样的，正义属巨人豆姐劝你啊，千万不要往前走了，前面很危险的。哎呀妈呀，你看看不听劝吃亏了吧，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，说的就是你呀。这么一看呢，这个摇滚世界的僵尸虽然个个身怀绝技，不过呢坑队友的也不少啊。比如说刚才的录音机僵尸，如果没有他我就不会放大招，又比如说刚才的接机僵尸，如果没有他我那个接机我也砸不碎呀，是不是？还有就是即将要出场的霹雳五和朋克僵尸，看看究竟谁会被他俩坑啊。哎呀妈，来了，仔细观察。嗯，什么情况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霹雳五怎么好像一个也没踢呢，自己倒是跑在最前边去了。霹雳五僵尸豆姐，你不是我坑队友吗？今天我就不坑的。哎呀，真是太佩服你了，最后一个录音机僵尸也倒下了，录音机僵尸豆姐今天要表扬你哟。